你是不是常常因为打呼声太大，不仅自己睡不好，还被另一半抱怨到崩溃？难道除了戴牙套或笨重的呼吸器，就没有更轻松的科技解决方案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爱玩 3C 的大米，今天带来的这款黑科技，绝对是打呼新人的终极救星。年轻从不打呼的我，现在上了年龄，打呼的频率也变高了。老婆常常抱怨我晚上的打呼声，简直像是在开工地，害她整晚翻来覆去睡不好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也为了家庭和谐，我最近实际体验了这款全新的黑科技 Snore Circle YA4600国际版 AI 睡眠侦测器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先来个简单的开箱环节。里面的配件很单纯，包含了这个非常轻薄的止鼾器主机，还有一个小巧的 Type-C 充电座，以及5包专用的凝胶贴片，每包里面有2个，所以总共是10个贴片。整个产品的设计就是主打小巧轻便，无论身在何处都可以轻松随身携带。大家可能会好奇，这么小一个东西贴在喉部到底有什么用？其实 Snore Circle 之前就有推出过前一代的产品 YA4200， 它可以非常精确地识别出你打鼾的声音，然后向喉部周围的神经发射10到60赫兹的混合微脉冲。这个脉冲会从弱到强，慢慢去放松你喉咙周围收紧的肌肉，从而打开呼吸道，让你停止打鼾，顺利进入深度睡眠。而这次我手上的 YA4600国际版更是升级了双脉冲技术，结合了 TENS 跟 EMA 微电流，简单来说就是干预得更精准、更有效率。不过在实际佩戴之前，这边有个男生的专属小提醒，因为它是透过凝胶贴片贴在我们喉咙这个位置，所以使用前一定要先乖乖刮个胡子，这样贴片才能完美贴合皮肤，也比较不会影响产品微电流传导的功能哦。我第一天刚戴上去睡觉的时候，老实说，喉咙确实有一点点异物感。不过因为主机真的很轻，其实很快就适应了。原本我还在担心，这所谓的微电流会不会半夜把我电醒，结果实测下来，一整夜睡下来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被电到的感觉。但最神奇的地方来了，它居然真的可以阻止我打呼。隔天早上起来，我马上打开他们专属的 APP 来查看记录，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我一整个晚上竟然打呼了100多次，100多次耶，难怪会崩溃。但数据上更让我惊讶的是，这100多次的打呼里，有90%几的状况，都顺利的被这台机器用微脉冲给阻止了。它等于是在你刚开始打呼吸道快要塌陷的瞬间，就帮你肌肉放松打开。这效果真的是出乎我意料的好，而且这个 APP 还有一个我觉得超棒的功能，除了分析整体的睡眠质量，记录你的打鼾模式之外，它居然还能查看你睡觉的姿态，它会帮你记录你是左侧睡、右侧睡还是仰睡。像我自己看分析数据就发现，我好像只要是仰睡的时候就特别容易打呼，一旦翻身侧睡，打呼频率就降下来了。这点真的是连我手上戴着的智慧手表都没办法监测到的精细功能，能这样全面帮助你了解自己的睡眠习惯，真的很实用。最后，大家一定很关心续航力的问题，实际使用下来，耗电量会因为每个人一整晚打呼被干预的次数而有所不同。充饱一次电大约可以连续续航2个晚上，而且在 APP 里面随时可以了解剩余的电池电量百分比。
只要记得起床后把它放回充电座，使用上还是非常方便的。带出拆个2天1夜也很刚好。不过这边也要特别跟大家宣导一个重要观念，这款 Snore Circle 主要是透过科技辅助我们了解睡眠习惯、减少打呼状况的 3C 产品，它并非医疗器材哦。如果你本身有严重的睡眠呼吸中止症，或是其他睡眠医疗困扰，还是要寻求专业医师的协助与诊断。总结来说，如果你也想挽救你的睡眠品质，或者不想再让另一半因为你的打呼声受苦，这款 Snore Circle 确实是一个很值得投资的黑科技好物。目前这款产品也有在做相关的优惠活动，连结我会放在下方资讯栏。希望今天的体验分享能够帮助到你，找回高品质的安稳睡眠。大家知道自己是哪种睡姿最会打呼吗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跟我分享。如果你对 3C 开箱摄影穿戴设备有兴趣，欢迎订阅 i 玩 3C 频道。我们下次见。